后移，使用前先将探头插入主机插槽，安装电池，按电源键开机。测量前建议进行校正，将耦合剂涂到校正块上，按 ESC 选择校正，把探头放在校正块上，等待进度完成即可。按 Fail 选择被测物种类，将耦合剂均匀涂在探头测量点上，轻贴被测物即可测量。平移探头可以得到最大、最小、平均值。可按电源键进入目录设定上下限值。如测量数据超出范围，会响起警报声。测量完成，按 ESC 选择储存可记录数据。适合测量结构复杂、一般测后归难以测量的物品。